水煮猪尿管，我看全网都在挑战这个，又北方科目多又巴莫多的，那家伙给他吐的，那也没啥实力呀。今天我就让你看看你折地儿的实力，搂他。挺好吃啊，根根啾啾的。没难度。真香！哎呀，挺骚性啊。这小味儿有点似曾相识啊。我能挺住。其实没你们想象那么难吃，根根啾啾的，跟黄喉差不多。黄喉平替，就是有点费腮帮子。一点不难吃。是不是挑战成功了？这玩意儿对我来说有难度吗？你折地儿的底线那就是无限。